家人们，你们知道怎么正确抱猫吗？有几个错误方法，你可千万别踩雷。第一，掐着嘎叽窝把猫高高托起，那猫啊被勒得非常难受。第二，拎猫咪的后脖子，这时候猫咪可真想说，你别再学我猫妈妈了，我已经长大很重了，这样让我很疼的。第三，拦腰搂起猫的肚子，这样啊容易压迫猫的内脏，猫咪很不舒服了。关注宠爱有家，下期视频告诉你如何正确抱猫。